最近东南亚这一条线啊出了点问题，让小弟运点货，不是刮风就是下雨的。我现在人啊已经到这个地方了，这不天气挺好的嘛？嘿，这么多野猴子，这个群还挺大的，你看。Hello， 这里就是我们的提货点啊，货就在海里，凭本事吃饭不丢人。所有的笼具啊都已经放到海里面去了，就等着上货啊。这里的捕虾笼像捕老鼠的笼子一样，跟我们那边完全不一样。哦，有一只小的，这个皮皮虾有带少少的膏了，已经有3条白线出来了啊！大货来喽！哇，哎呦，哇！它现在还非常生猛，你看它前面的这2把镰刀，要是被它这2把镰刀伤到啊，伤口是很深的啊！又来了，哇，上货了，这个更大，哎，哇，真的好暴躁啊！要小心抓它，不仅要小心它前面的这一个镰刀，还有它的尾巴也是致命的武器，它会倒卷上来，这才是真正的刺头啊！我觉得我要学它，也能练就一身的武功。在武术中啊，有螳螂拳，有猴拳，有虎拳，怎么没有皮皮虾拳呢？这皮皮虾挺扛打的。这一种皮皮虾在我们当地叫做富贵虾，在马来西亚叫乌浪利棒。像这种富贵虾，值钱的就是它中间的那一个膏，可以做成溏心富贵虾啊！螃蟹，哎呦，意外的收获，这一筐真的是虾兵蟹将云集了。来，你们2个打谁赢啊？试试看。像这一只啊，就是公蟹啦，在我们那边叫菜蟹。你看它这个裤子会比较尖，母蟹的裤子呢会比较圆。其实我最喜欢吃的就是公蟹，这个河豚啊就吃不了了，留着等一下给我擦血用。又上货了，喂，太暴躁了。很生气，这条皮皮虾是没有膏的，但是拿来清蒸啊，也是能够掉眉毛的。叫你们收货，你们不是刮风就是下雨的。你看我随便一出手就那么多货，还有100多条还没收呢。小心啊，你别生气啊！你看，它还会反过来打我。哎呀，皮皮虾有2种武器，像这一个是拿的镰刀式的武器，还有一种皮皮虾叫做雀尾螳螂虾，它是靠重拳出击的，叫做海里的泰森。那个一拳出去啊，能把你家的玻璃都给击破了。大货！哇！哇！差点受伤，还好我有戴护套。你看这么大只，那比我手臂都粗了吧？又来货了！哇！它还向后要挠我，挠不到啊你兄弟！哎呀，皮皮虾拳又来了。哇！兄弟啊，不是我不尊重你，是我要宣传你，这样才会更多人知道你有多好吃。哇呀，天哪！哇，听到没有？biang！哇，你不要欺负那只鱼啊，不关那只鱼的事情。你看他已经把鱼击穿了，他的战斗力就是这么强。这只鱼太丑了吧，长得像蟾蜍，但是听说啊，它的肉很好吃，本地叫做老虎鱼，还有石头鱼。等这一只我们也带回去。你看这2只大的富贵虾，祝我所有的粉丝啊双倍富贵。哎，我觉得收这个大货还是很辛苦的，但是今天有收获，回去泡壶茶，晚上就等着吃皮皮虾。货都在这边吗？是的。辛苦了啊！哇，这总共多少斤啊？10多斤。来，这是比较小的吗？对呀。这些称一下，全部做掉。没问题。够意思。那么多虾菇怎么只剩下8只了？是不是又被你们偷吃了？等一下再找你们算账，我先吃了。你看这么大只的虾菇，这个避风塘啊，就是粤菜的一种经典的做法，也是我最喜欢吃的。吃这个富贵虾，可能大家都有一种想法，就是希望有人来帮他剥。哇，就是要这样吃才爽。这样避风塘的做法，外表咸香酥脆，里面的虾肉都带汤汁，越吃越鲜越香。这样吃完啊，连这些手指都有味道了。那这2种做法比较偏东南亚，先来这个，也太体贴了，都帮我分好了，这样子啊更入味。有很浓郁的香料的味道，酸酸辣辣的，很适合这个季节。这个味道我太喜欢了。接下来吃这种做法，我已经有点期待这个味道了。自己剥了皮皮虾，果然它的味道就是不一样。虽然这种做法非常有东南亚，但是我更喜欢前面这一个，它更有记忆一点。
哇！接下来就是它的传统做法，吃的就是原汁原味，下面还给我放一个蛋，这不是明摆了说我瞎扯淡嘛？哎，你看，我们再扯淡一下，这只更大，这个做法就比较贴心啦，给我葱油开背，还是要暴力一点，这么斯文啊，不符合我的性格。其实这个皮皮虾，我觉得还是应该吃它的本味，虾肉 Q 弹，而且非常的鲜甜。还是那一句话，好的食材啊，根本就不要过度烹饪，吃食材的本味才是好的。哇，哎，太饱了！今天这一批货很顶，自己收的货都是好货，雄心啊！